同学饭，找一个理由和同学见一面，不为别的，只想一起怀念过去的岁月。一口老酒，一首老歌，热泪盈眶，找一个理由去和同学见一面，不管混得好还是混得闹，只想看看彼此。一声同学，一份关切，情意绵长，找一个理由去见一见同学。时间一年又一年，青春已逝，年华已老，一生珍重，一句祝福，感同身受，找一个理由去见一见同学。这是我们最信任的人，大碗喝酒，大声唱歌，一声兄弟，一世姐妹，地久天长。同学饭，有同学的地方，无论是闹市还是乡村，都是景色最美的地方。大家坐在那里，说着过往，搂着肩膀，拍着胸膛，如同看到了彼此青春的模样。因为同学，让我们找到了岁月的光芒万丈。同学饭，有同学的地方，无论是大鱼大肉还是小菜小汤，都是让人沉醉的地方。你我端着酒杯，不说话，头一仰，全喝光，那种感觉只有你我能够品尝。因为同学，让我们忘却了工作的繁忙和慌张。同学饭，同学是前世的债，今世的情，常来常往，格外芬芳。有同学的地方，就是景色最漂亮的地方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